感觉每个年的七月都有大事发生呢。找一个展开时长，最后一位西迪纳一高。时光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梦想强音的西迪纳一高。我初学吉他时少年们的模样，那一年的舞台没掌声没聚光。我要么就上回去，要么就继续留在这儿，就是你的世界只有这一点。排练时的日夜在争论在激荡，一两句都是后退路的彷徨。在你的声音中听到了一个女生女孩很倔强的那种感觉。最终获得创造营2020成团中心位的学员，他就是西迪纳一高。问起过就长的主张，再读懂真心的上一次准备发布之后，这段日子其实真的累，唱跳努力，为了让大家能够记住我这个称号，所以在很努力的舞蹈方面加紧练习。强音的西林娜一高，我是西林娜一高，我是创造营2020学员西林娜一高，我是营长少女313的西林娜一高，少女313队长西林娜一高。但我应该不会拍戏，那你应该去干嘛？我应该还是走歌手路线，演戏交给他们。That moment made me feel like now I have a mission. We have a mission to.Try our best to help change the world, move one step forward as a whole together and to help this world better. And thank you guys so much. We love you. We love you. We love you. Thank you. 彩蛋，颗粒表白。西迪纳一高你好呀，我是你的万千巧克力中的一个，想了很多话想对你说，但是删删改改最后只剩下一句，只要你唱我就会听。希望你能够一直坚持着向往的舞台，能够一直坚持着你在音乐上的梦想，因为你在舞台上的魅力，你在音乐上的天赋实在是非常的吸引人，希望你能够一直坚持下去，我们会永远守护你的梦想的。
我最最亲爱的西尼亚，其实想对你说的话有很多，但是千言万语最后到嘴边只有一句话，那就是好好吃饭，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，好好唱歌。还记得你在新歌声的舞台上唱他来听我的演唱会这首歌时说过，不管以后你长得多大，不管以后你多少岁，你都会继续的做音乐，继续的唱歌。其实作为颗粒，我们最幸福的事情就是听你在台上发光，听你在台上快乐的唱着自己的歌。颗粒们很努力也很幸福，希望可以和颗粒可以和你一起向着幸福，向着成功一起奋斗呀。西林，初见你的时候不曾想日后会那么喜欢你，我陪你到两海汇聚，光芒万丈。嗨，西林，我是小超。第一次被你吸引是你唱 Someone You Love， 当时听的时候我就起满身鸡皮疙瘩了，之后就慢慢的关注到你。我特别喜欢看别人听你唱 Someone You Love 反应视频，别人夸你的感觉真好，而且我特别喜欢你的颜。之后我在微博上做你的表情包还有美图，每次都截屏到数抽筋，就是不想放过有你的每一秒镜头，就算只有一小颗头或者你在角落我也会截屏，就是因为我非常的喜欢你，我会一直支持你的。对我而言，你是百变嗓音传递治愈力量的歌手，你是承载梦想的正能量爱豆，真诚积极勇于逐梦，愿陪你一直走下去直到万丈蓝海。谢谢那一高成团一周年快乐。